Hello， 大家好，我是 Stephanie 老师。那么今天的视频小课堂呢，继续跟大家分享的是新西兰留学相关的一些信息。那么今天要介绍的是维多利亚惠灵顿大学它的一个电影、音乐、音效类硕士课程。那么首先给大家介绍一下维多利亚惠灵顿大学。惠灵顿维多利亚大学呢是位于新西兰首都惠灵顿的，建校于1897年，是新西兰的8所国立综合研究型大学之一，也是新西兰最古老的大学之一，有着足以自豪的一个优良传统。那么今天要重点介绍的是维大的一个艺术硕士课程。这个艺术硕士课程呢是有设计、电影、音乐、声乐、剧院4个方向的，其中有很多学生对电影方向还有就是音乐音效方向呢是非常感兴趣的，咨询的比较多，所以重点录个视频带大家一起了解一下。这个课程的话一共是1到1.5年的一个学制。那么在维大的一个强化课程当中呢，作为一名实践艺术家，磨练学生的一个领导力、协作性、创造性和商业技能。维多利亚的美术硕士创意实践课程呢是一个以行业为中心的一个实用的学位课程。那么这个课程的话刚刚也介绍过哈，它有1年或者是1.5年的一共是3个学期。那它的开学时间呢也是2月份，目前的学费呢是5万多纽币完成这一个学位课程。它的入学要求呢是相关学士学位或者是有相关专业背景的学生申请。它专业方向呢刚刚也介绍过，有设计、电影、音乐和声音还有剧院这4个方向。那么重点给大家介绍一下电影方向，因为这个方向咨询的学生是越来越多了哈。这个方向呢可以就是让学生获得从事电影工作所需的一个技能。如果热衷于在电影行业工作或者成为一名电影制作人的话，并且希望能够进入到这个充满活力的行业的话，这个学位课程是比较合适你的，主要是培养电影制作、后期制作方面的一个专业知识。那么学习作为创意从业者和独立承包商管理自己所需的一个技能。学生呢还可以获得各种专业级的数字电影设备的一个培训，并会有专门从事最感兴趣的一个制作或者后期制作的一个角色。实习的话还可以建立经验和人际网络。那么在惠灵顿电影行业实习呢，可以获得实践的经验，这是一个了解电影制作、电影行业，还有就是融资机构、商业电影制作以及建立有价值的一个行业联系的一个机会。所以这个课程是带实习的哈，但是在实习这一块的话，对大家来说是非常有帮助的。那除了这个以外呢，还有音乐方向，就是它的声音方向也是比较受大家欢迎的。它的音乐呢包含了电影评分、声音设备、游戏音频。那么凭借新西兰该硕士学位课程在电影评分、声音设计，还有就是音频后期制作或者游戏音频方向建立一些专业的知识。这些课程的话也是有专门研究这些协作和创意领域的。另外呢，这个课程的话也是与惠灵顿全球领先的 IT 和电影行业的合作伙伴，同时发展学生在以下领域的一些技能。那这些技能包含了像第一个为电影创作管弦乐谱或者是电子乐谱，另外呢还有就是为互动游戏和应用程序编码、录制福利，还有 ADR 和乐器合奏。另外呢还有就是像使用先进的一个数字信号处理来创造新的声音世界。那这个专业的话是需要有一定的背景的，如果没有背景的话，有相关的一些从业经验呢也是可以尝试申请的。那么关于维多利亚大学这个课程呢就介绍到这，大家有什么疑问呢可以私信再问我。那么今天视频小课呢就结束了，希望对大家有帮助，谢谢大家，拜拜。